视频拍摄于4月10日，在浙江乐清一家夜宵店内，有11位便衣民警在吃宵夜。这家店内有一桌客人聊天格外引人注意，有个男子疯狂口嗨，引起了民警陈建峰的注意，于是抬头看了一眼那名男子，那名男子也看了一眼陈建峰，陈建峰觉得很像一名在逃嫌疑人，于是过去认真看了他一下，接着回去跟同事确认了是对的人，于是联合同事将这名男子抓住，现场经过身份核查，确认该男子就是逃犯熊某。视频拍摄于4月6日，在菲律宾马尼拉海滩冲上了一条罕见的巨型乌贼尸体。这种巨型乌贼都是生活在海洋深处的，潜水地带是很难见到的，所以引来了很多村民的围观。村民很惊讶，然后拿尺量了一下，长约2.44米。大家经过讨论之后，觉得这个巨型乌贼的肉应该还是新鲜的，所以决定大家一起吃了它。视频拍摄于4月10日，地点江苏南京。一位90后小伙子于政委很注重养生，像烧烤、火锅、刺激类的食物、一般的零食、辣条等都是不吃的，自己一般都是吃素，所以在家里有种天然有机的蔬菜，平常也会出去挖野菜吃。这荠菜也可以吃的，这种野菜就是我们很常见的，这叫车前草，这就是黄花菜。小伙子是这样说的：我的人生乐趣就是我的花花草草和我种出来这个整个生产的一个过程。据外媒4月11日报道，日本崎玉县自木市立中冈第三小学58岁的校长伊东孝太在11日当天被警方逮捕。4月10日晚上8点左右，嫌疑人在东京市板桥区一超市内偷拍一位10几岁少女的裙底，少女在察觉异样后报警，警察经过搜查，最终在嫌疑人的鞋子中发现了一部摄像头，并找到了疑似偷拍的画面。据悉，目前嫌疑人承认了自己的罪行。近日在哥伦比亚的一条街上，有只松鼠不小心被电晕了，心脏骤停，有名少年看到后马上对这只松鼠进行心肺复苏，很小心地按压松鼠的胸口，不能太用力，还松开了松鼠的嘴往嘴里吹气。经过少年的努力，松鼠慢慢苏醒，睁开了眼睛，恢复过来后就跑了。4月16日，可口可乐将在日本推出3款冰冻饮料新品，分别是可口可乐冰冻柠檬、芬达冰冻葡萄、芬达冰冻香醇。先将它们放入冰箱里冰冻，接着在常温下放置15到20分钟，就可以一边捏一边喝了。可口可乐公司称，这款产品从构思到上市用了8年的时间，期间做了很多的试验，口感如沙冰般清爽，不含有碳酸。祝君，到了中午的提灯敬老环节。Oh dear, it's raining now. It's dry over the ground, boys. Oh no, look at the dance. 出实验楼一股丝兰味，走到食堂就好点了。然后一看旁边又是一团团白花，瞬间不想吃饭了。你这样一说，我才知道又到了石兰花香的季节。今天中午吃的学校的凉面加稀饭7元，你这个有些贵，下回馒头加辣条吧。